黄粱梦，梦黄粱，一梦黄粱，饭未尝，姚金衣。至今何在？白骨荒丘瘴地里，从此去莫思量，富贵功名梦一场。所有的使方法界众生，灵虚围城生物架构的所有围城万姓万灵，白净旅行者，所有在线上以及云端的所有的历代祖先、白净家人，以及如来佛陀、七众弟子，我们在此了解到时空统一，我们要恭请我们的住持阿弥陀佛垂帘法座下，我们恭请我们的当家观世音菩萨、大势至菩萨垂帘法座下，我们恭请我们的心灵导师、清教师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垂帘法座下，我们也恭请阿逸多弥勒佛菩萨、大愿地藏王菩萨、药师佛莅临垂帘，在此法座下，西方极乐无人道，永离诸烦恼，高超飞翔天，还率逢来岛探亡灵，何不早回头归去？所有的万姓万灵，我们找回本来面目。我们希望透过今日，我们了解到，只有真正的一句阿弥陀佛，便到西方极乐佛果。一定要一心一意的专注念佛。我们来看，生命在临终这一刻，一定要找回本来面目。我们要细细数来时的时候雨滴，细数您去时的面目，过去未来当下觉，静静安住在佛前，出淤泥而不染心，以清风而清净行，花开花落无言无语言。我们今日在蓬莱仙岛，在台湾的台东太麻里地道曙光永明佛寺，我们透过此音频，希望你们都能够透过时空统一，在临终这一刻，我们来感受一下，用音频唤醒当下，回到净土，细数来世的雨滴，细数去世的面目，过去未来当下觉，静静安住在佛前，出淤泥染不染心，以清风而清净心，花开花落无语言，当下白净澄寂光，与你觉心深深无
不愁不，我愿心皆不摘错，过今生绝不摘愁，见今世无，来生愿做一阵风，在佛前借你心田中，一生风轻云淡，不求远，不缠良知，迎风树站前笑嫣然，等深渊何等如来，不浪山天起了悲欢，回头是岸，知心风谁与尔临近之远，君山远侧一位一风。所有的杨氏主学们，我们的基因留着的是我们来自于最圆满基因的华夏文明中华文化。曾几何时，我们因为无知无明染污的心，错把幻象当今生，错把幻象当实相，唯有清净的心，唯有清净的佛，才是自身本来面目。我们在此透过过去在临终这一刻，我们也将所有的一切在此恭喜你，完全能够秉持着佛光，能够再一次的创造破天荒之刻，也只有真正的感受到佛光本具足，在来去的这颗心当中，了解到所有的佛法就是要让我们回到一颗真正的本来无一物，我们强约白净之法。我们也感恩，感恩佛陀在这一世代如此的慈悲，能够开展在五浊恶世，在我们这个世代里面，不管是细菌、病毒以及所有文明病所带来的这一刻，让我们再次唤醒。不管你是累世累劫，几十年、几百年、几千年、几万年不等，我们这一刻达到量子力学，我们将倒塌，我们将纠缠，我们再次的完全明白之后，感恩的心，我们愿意透过此刻，将我们所有一切的妄念无明，因为我们求不得，我们爱不得，我们无法真正了解到宇宙浩瀚的真谛。今日在中土完全揭开，世间是一个幻象的火展，我们如何将世间了解到我们都是一个旅行者，我们将火展转为人类积极的 ATP。这就是我们本具足的本来的面目，所以我们能够跟佛心众生都是一体的，所以恭喜你这一次再一次的能够来去自如，回到生命的源头，
了解到唯独回到生命，我们才能够感受到娑婆世界的苦啊，无人晓，轮回何时了，浮游水上漂，东赴笼中鸟，探亡灵，何不照回头，归去好。我们跟着佛光，我们在释放十念放光，由雪山频率来撼动，来唤醒你本具足的来去自如，如同琉璃清净的钻石。我们同声开口，我们再次为所有的万姓万民，所有的白净旅行者，所有的祖先，我们同声开口，透过圆满的雪山频率，我们放光，跟着光体回家去送。南无阿弥陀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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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阿弥陀佛。喜悦清净的心跟大慈大悲的音频，我们再次能够感受到佛光的加披，甚深甚深之妙法，广恨大愿不处，身界如来极光，缘起性空极净，阿弥他巴阿弥陀佛，如此的圆满一切具足的佛光智慧，我们在此以至真至诚之心，也希望透过我们所有云端的所有白净旅行者、十方法界众生、佛陀的七众弟子，我们再次的将生命开创，我们将此所有的功德，我们完全回到净土，让我们杨氏子孙再次能够感受到本具足的灵建设的西方佛果，在我们整个云端种种的黑洞里面，再次的有整个因缘圆满，能够架构五劫成就的，现在已经进入到十劫了。我们感恩，希望你们都能够进入到生生不息、灵性不灭的一个国度佛果。我们同声开口，愿消三障诸烦恼，愿得智慧真明了，普愿罪障悉消除，世世常行菩萨道，愿生西方净土中，
九品莲花为父母，花开见佛悟无生，不退不上为伴侣。的确，华夏文明本来的面目就是一尊圆妥妥的佛光了。我们今日整个清明超拔祖先，在此感恩所有的佛光加批，让我们进入到树穷山际，横遍十方，整个法会圆满。南无阿弥陀佛。